大家好，我是顾爱修禅。这个视频呢，咱们客观点评向文泰科技、杭发动力、天赐材料、永泰科技，谁面临机会点，谁面临风险点，技术分析仅供参考，不作为买卖依据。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文泰科技。那么这一次个股的话呢，咱们从两个维度，一从均线的视角来讲，它在140天均线下方，只能视为超跌反弹，还没有形成均线系统下的趋势。从缠论视角下的话呢，那么上方有一个大的日线的中枢平台震荡，那么中枢震荡过之后呢，当前的日线的线段上能否触发上方的日线中枢下沿，那么关乎的日线的三类卖点是否会被破坏，是否成立？那么当前的日线从58.35块以来，日线的线段上能不能视为结束呢？目前为止还不能，断定它结束。为什么呢？原因很简单，从58.35块的位置，一笔上一笔下，一笔上一笔下，一笔上一笔下。那么线段的结束呢，往往是新的线段的生成，线段破坏线段。那么这个位置呢，如果说现在能打出新高的话呢，它实际上还是原先线段的延续。那么对应的，当下从缠论视角来看的话呢，从58.35块，它实际上是一个日线线段上的内部构建了日线的比中枢，也就是说呢，它是一个标准的30分钟的走势类型。那么当前考验的是当前这个节点它是否触发30分钟级别的买点。这个买点的话呢，一如果说呢回落不破前面的30分钟中枢上沿，那么将对应的是30分钟级别的三类买点。如果说触碰了，那么呢，用30分钟中枢震荡的视角来去观察它的内部结构是否有背驰，中枢震荡的中轴和次级别回落的半分位相比较来讲，如果在之上视为强震荡的一种范畴，依然可以期待一个向上的一个折返的动作。那么我们来看30分钟这个位置，30分钟三类买点能否成立呢？首先从58.35块的位置来进行看待的话呢，30分钟中枢上沿列出了69.58块。那么对应的一个打出去和前面无背驰，一个次级别的回落，30分钟线段回落，这个线段呢，它的低点是70.03块，并没有打破30分钟中枢的上沿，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呢，这个30分钟线段用 MACD 辅助来判断的话呢，它是有 MACD 的底背离的呈现，所以说呢，当前这个位置是可以作为30分钟级别三类买点来进行观察和试探。何为观察试探呢？就属于它是可成立，但是呢，还要防范的是被破坏。这一点怎么去理解呢？从交易的一个视角来讲，接下来这个位置呢，如果说对应的不能再给新低，那么对应的话呢，你可以利用次级别或者说次级别的二类买点去佐证对30分钟级别三类买点的一个把握。那么把握之后向上不能给新高卖点，给新高了对比这两段是否有背驰，有背驰找卖点。好，但是转卖点之后呢，如果说回落不破前面低点，那么呢新的买点呈现，这是一种推演和应对。另外一种视角是什么呢？这个位置只要说呢它向下破了一下前面低点，但是呢和前面的30分钟中枢上沿也有接触，300不成立的，不成立的话呢，但是它只要内部保持这样的一个背驰的关系，保持背驰关系的话呢，MACD 底背离的延续，那么对应的这一个次级别的回落，它的半分位和中枢震荡的半分位相形比较来讲，那么它依然是属于重心上移，半分位呢在中枢震荡半分位上方，那么它将触发的是30分钟中枢震荡的类二买的一个成立条件来去跟踪。所以说呢，低点低点低点在逐步的进行抬高，那么对应的话呢，它是可以去期待一个反向运动的。好，这是对于文泰科技。那么对应的一个节点的话呢，当前的一个观察视角来看，周五的话呢，它是对于周四给出这样的一个反包。从量能来讲呢，就是带量，代表这个位置呢是有一定的资金接力和多头萌发的一个视角来去看。好，这是文泰科技的一个表达，也就是说呢，当前是在机会点附近，只是重点去观察。好，那么我们再来继续往下面去看，像杭发动力。那么杭发动力的话呢，这一只个股咱们是在这一天，在6月24号，当时的话呢，对应的是一个讲到了这个位置，它当时是一个把它呢作为一个30分钟中枢期待性的离开段，这个位置呢它是一个作为一个强底分来进行处理。处理过之后呢，当前的一个表达来看，
那么对应了冲高回撤再进行反弹，当时在这个对待这一只狗呢，咱们是多次跟踪，跟踪的一个节点呢回落这个位置呢做一个突破性缺口来去看待，回撤不破，实际呢传统视角下是作为突破回踩的买点。用均线系统用缠论视角下的话呢，它是一个向上离开段内部五分钟走势构建的这个过程，所以说呢把它作为30分钟的次三买，五分钟的级别的这样的买点来对应。而且的话呢，在相近的时间点这个位置呢讲到，只要说呢它的收盘价突破前面的这个高点的位置是可作为持股来进行看待的。而后的话呢，这样的一个阴星阳星保持在五均之上，它是用均线的一个参照，包括呢单阳不破是可持股，后面的话呢不断给出新高。但是呢当前的一个观察节点是什么呢？从均线的一个视角来去看待，在7月12号之前，当时呢讲到五均不破可持有，偏离五均可减持。那么呢在这一天给出了一个冲高回落，然后的话呢上演一个强顶分破五均。破五均的话呢，值得注意的是它下方的13天均线呢尚有支撑，就是没有跌破，没有跌破呢，但是美中不足的是在上周四的时间出现这样的一个反包阳线，也呈现了这个底分，但是这个底分呢不够强，而且的话呢量能是属于缩量的，所以说呢当前这样的一个反弹的话怎么去理解？下方简单的用什么呢？用前面的低点，就是这个底分的底，也是呢13天均线的位置做一个防守位。如果说呢把这个位置跌破，那么呢可以进行落袋为安。如果说呢前面是以低吸的一个视角，如果说向这个位置向上不能越过前面的高点，那么对应的量能又没有跟上，那么同样的也是要找卖点的。那么什么情况下是可以坚定持股呢？如果说后面能够给出这样的一根带量阳线，把前面的高点给覆盖过去，然后五均、13均、140天均线形成拐点之后呢，均线是多头排列，三线顺上，这是可以沿着保持在五均之上，可以坚定持股，这是一个视角和信号。第二种视角是什么呢？这个位置补量之后冲高回落，它不破13天均线，甚至呢和前面构筑这样的一个中枢的一个走法。那么对应的话呢，是可以用中枢视角也好，用均线口诀也好，就是五均不破可持有，偏离五均可减持，13不破可低吸，五均13齐上走，方向不给不换筹。那么一旦破了13天均线的话呢，防范呢是波段的走坏。好，这是杭发动力当前的一种跟踪的思路。那么我们再来看像天赐材料。那么天赐材料的话呢，那么这一只个股咱们在最初在什么节点呢？在从日开的一个视角我们来看，最初的话呢是在6月6号、6月7号的时候，当时是用补涨的逻辑来进行跟踪，而且是小平台突破，不管是用单阳不破的视角还是用这样的小平台突破，后面的话呢都给出非常经典的理想的这样的买点，而后的话呢单边50%以上的上涨。上涨的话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咱们反复提醒的一个节点是什么呢？五均不破可持有，那么呢对应的13不破可低吸。那么当前的一个节点的话呢，前面出现这样的一个高位十字星，而后的话呢破了五均，又破了13天均线，这个位置呢实际上就是一个均线操盘下的一种找卖点应对的一个节点。那么当前我们来看的话呢，第一量能呈现来讲，它是属于保持这样的一个缩量的一种态势。第二的话呢，对应的破了13天均线之后53，它保持这样死叉的一种状态。那么对待这一只个股的一种跟踪视角的话呢，前面有一定的涨幅，而且的话呢当前是属于破了13天均线，这种用三线操盘的一个口诀来进行看待的话呢，13不破可低吸，破了13均线呢就属于一个防范波段的走坏，那么呢对应的是一个以规避风险为主了。后面的一个表达来讲的话呢，这个位置回落，所以说回落震荡过之后，列出呢从均线的一个视角来讲回落，然后的话呢140天均线不破，然后呢最终53再度在140天均线之上形成这样的一个黄金交叉，并且呢带量 MACD 的话呢再度金叉上零轴，或者是零轴上方金叉，才是下一个均线系统下的这样的一个机会点来去跟。好，这是天赐材料。那么我们再来看像永泰科技，永泰科技这一只个股的一个表达的话呢，咱们前面也是在对应的6月6号、6月7号，当时也是用补涨的一个视角来进行看待，只不过呢它的阴线超跌反弹，当前的话呢它是上方140天均线承压过之后的话呢回落缩量 MACD 死叉，当前的一种反弹的话呢，对应的量能虽有放大，但是呢整体的量能和前面这个位置相比较来讲还是太弱，所以说呢当前的一个表现来讲，它不能重新回到这样的一个低点和低点相连，对应的趋势
通道线的这样的一个节点内部，那么对应的话呢，只能作为一个反作用来进行看待。好，也就是说呢，它在140内月线承压，当前的一个节点的话呢，反弹如果说后面不能继续补量的话，那么对应的防范的是走弱。好，这是永泰科技的一个跟踪节点。那么值得提醒的是什么呢？比如说像文泰科技这一只个股的话呢，其实在周四、周三的时间，晚间的培训当中的话呢，都有重点进行跟踪。跟踪的节点的话呢，其实核心还是以实战的视角，对于缠论的一种灵活的运用。那么后面的话呢，对于该股的话呢，其实它涨与跌交给市场应对的话呢，完全依靠自己。以上的话呢，只作为技术交流、经验分享，不作为买卖依据。好，喜欢的朋友呢，记得点击关注，欢迎积极的留言点赞。好，再见。